今天呢就收到了一封 email， 里面呢就提到呢现在 COVID 到处都是，现在啊这些做 cosmetic 啊好像香水啊这些，他们就讲他们的 tester 哦给人家 test 又很像很危险这样，因为他的 tester 就好像 pass 来 pass 去的嘛，现在放住我用用了，然后下一个人就跑过来拿来用，用了又放着又等下一个人进来，再如果我们之间哦有一个感染者哦是有很大几率哦把这个 COVID 哦留在这个 bottle 上面的，比如说不小心留在这个喷口啊，但下一个喷出来的就不只是香水了，连 COVID 也一起喷出来，所以就想看一下哦，我们有没有办法哦，把这个 process 哦转成一个 contactless 的 process， 就想客户不用特地去拿啦、靠近啦这些都可以试得到。现在呢，我们就来做一下这个 project plan， 然后呢交给我们的这个 Techno Wizard 来制作这个解决方案。我们的这个 project planning 呢就已经做到七七八八了啦。那从 brainstorming 啊 design， 然后再 preview touch up， 过后再 finalize design， 然后我们 fabrication assembly 跟 testing， 整个过程算下来的需要的时间大概是在10天到11天左右，那基本上2个礼拜不到啦。好，现在呢就把这个 project plan print 出来，然后我们送去给我们的这个 techno wizard。